来看好了，把家里吃不完的辣椒放滚烫的开水里面给它烫一烫，出锅就是辣椒最好吃的新吃法，相信你没有见过。这个辣椒我们焯烫有2个目的，一是去除它表面的农药残留和它的虫卵，二是能延长它的保存时间。但是我们烫的时间不要太长啊，大概在20秒左右，我们给它捞出来啊。我们就这样放在这里，给它自然放凉。辣椒控干水分，我们找个盘，然后把辣椒给它倒进去，我们给它腌制一下啊。我们往里面来上一点盐，这个盐稍微多一点啊。我们就这样把这个盐充分的给它拌融化。拌好之后，我们找个无油无水的容器，家里要没有容器你可以放到盘里都是可以的啊。你看我每天都在这里分享做菜的经验与技巧，如果对您的厨艺有一丁点帮助的话，能不能给我点个红心，留个关注，鼓励支持一下？我在这里祝刷到此视频的兄弟姐妹们多挣钱少生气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感谢支持。好，我们全部装进去之后，看好了啊，我们往里面倒点这个凉白开，记住了啊，一定要是凉白开。接着呢，这个白醋我们少不了的啊，我们往里面多倒一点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来一罐啤酒，因为啤酒它有这个麦芽香，能压住这个辣椒的辣椒味和它的生涩味，还能防止它发霉、变质、起白沫，同时能促进发酵，保持脆皮，减少这个辣椒腐烂发黏。好，你们看跟这个辣椒齐平就可以了啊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盖上盖子，我们放在阴凉处给它腌制个3天。3天过后我们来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3天吉时一到，你们来看看这个辣椒泡的怎么样？从绿颜色泡着这种黄颜色。你要是按照我这个方法去做早上吃个稀饭，周拌个米饭，你晚上揪个馒头，都是酸辣脆爽，特别的好吃。做法简单，放1个夏天它都不会坏。如果切不完的情况下，你就像我这样的给它切一下，你拿它炒个鸡杂，炒个牛肉，炒个腊肉，都是特别好吃的，特别下饭。你看这个辣椒腌的怎么样？有没有食欲？如果100分的话，你能给我打多少分？我先听你们尝尝味道怎么样酸酸辣辣的，特别的入味。喜欢吃的兄弟姐妹们一定要点赞收藏好，关注我做菜不翻车。